眼神矜持，偷偷微笑。喜欢爱上坐云霄飞车，世界颠倒尖叫，却忘不了。也许爱情就没在它短暂的燃烧，何必刻意顺着天荒地老不重要，用感觉去体会这旅程每个心跳，起起伏伏深渊轨道。云霄飞车的爱告诉我，享受过程不怕失败，紧紧把握现在，别专注在爱，没事停下来。云霄飞车的爱自己控制，怎保留适度的精彩，紧紧把握现在，别专注在爱，没事停下来。对不起，你已经说了2次了，真的没想到会这样。我没有怪你，别放在心上。要是这个时候我太太打电话来，我心情也会跟你一样的。谢谢你。我先回去了。我们再联络。再见。为什么会这样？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啊！
我去买东西，刚回来。你眼睛为什么那么红啊？是有一点痒，可能是染上红眼症了。可能是发热吧。你早点睡，不要再揉眼睛了。红眼症很容易传染的，我看你今晚上到客厅睡吧。也好，反正明天我要看孩子，不要被你感染。记得用眼药水啊。嗯。我出去了。像他这么好的人，我却忍心伤害了他。要是当初我坚持不嫁给他，今天或许就不会走到这个地步。我该怎么办？要不要买一条猪尾巴给你老婆炖汤？啊，给我半斤猪肉好吗？阿雄，哎，今天买什么？哎，你昨晚有没有看连续剧啊？啊，对了，那个老婆偷情的戏，哎呦，我看了整晚都睡不着嘞。哎，我也是啊，想起那个女人死的好恐怖啊！是她该死，老公对她这么好，她还在外面乱来。哎呦，两个都该死啦！阿雄啊，你怎么没有反应啊？没什么。什么没什么？万一你老婆严厉冒你带，你会怎么做啊？是啊，你会怎么做啊？装着不知道了。啊，你有没有搞错啊？哎，你怎么这么想啊？装着不知道，总比撕破脸皮好。这回家庭破裂。哎，你是男人呢，怎么会有这种想法啊？哎，你这么没志气！哎呀，我们走了，走了。哎呦，这种男人啊，红杏出墙，他说不要紧。阿雄，你干什么啊？嗯，我怎么了？你为什么把菜放进冷冻格里？是吗？哦，对呀，我忘了这个雪柜是新买的，冷冻格是在下面，放菜的是在上面。你今天到底是怎么啦？我看是年纪大了，老糊涂了。你应该去买些补脑的维他命来吃啊。我知道了。妈，走。阿美，你眼睛好了吗？哦，好了，可能是昨晚及时放了眼药水。阿明，你的眼睛怎么啦？哦，没事。我想再去找份工作，你觉得如何？你不是已经决定你在家里不去工作了吗？我想再去试试看。现在找工作更不容易，你又不是没试过。再说，以我现在的收入，根本不需要你操心，你何必去碰钉子呢？你现在帮邻居看孩子，这样不是更好吗？一来你又喜欢小孩子，二来又可以看在家里。可是，我不想你太辛苦啊。有哪份工作是不辛苦的？那
如果我有一份工作，再加上现在的储蓄，你就可以留在家里休息了。再说，思敏正处于叛逆时期，她也比较怕你。如果你讲的话，她也比较会听，所以我觉得这是最好的办法。我是不会放弃我的事业的。我好不容易才闯到今天的地位，又怎么可能这样放弃呢？他怎么突然想出去工作呢？今晚上班早点回。哦。这个鸡蛋的蛋糕送给你。谢谢。这么快就满月了？是啊，昨天晚上已经摆了满月酒了。你太太还好吗？还好。哦，对了，那天我在楼下遇到你先生，他跟我讲我太太难产，身子虚弱，我听了莫名其妙。哦，他可能是听错了。我是上听你说你太太身子虚弱，时常生病，我随口告诉他的。哦，原来如此。那我先出去啊。进来。嗨。嗨。有你的文件。谢谢。老规矩，在这里签收就 OK 了。哎，对了，你知不知道 Leo 去了日本？我不知道。他临走前 SMS 我，跟我说他跟 Jonathan 已经分手了。是吗？不过我早就料到会有那么一天了。为什么？他们两个的性格太倔强了。好不容易才做了告别单身的决定，要不是受了很大的打击，我想Leo是不会轻易说要分手的。我哥的性格也没那么容易相处啊。对了，你最近还有没有跟 Valentino 见面啊？有件事我觉得我不该瞒着你。什么事啊？我看见 Valentino 跟一个女人在一起。什么时候？刚才送文件的时候。他们的态度举止非常的亲热，凭我的感觉，关系应该是属于非常亲密的男女朋友。我知道你听了一定会很伤心，不过站在朋友的立场，我又不想骗你。Chris， 你自己看着办，我还有文件要送。再见。再见。Hello， Valentino， 你在哪里？我从早上到现在都在录音啊。是吗？一切进行得很顺利。我想过去看你录音。哦。啊，录音师说不允许外人参观的。那你什么时候录完？大概多几天就会录好了。我要继续录音了，不跟你说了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弄行了，免得弄脏你的衣服。没关系。你平时不是最讨厌下厨煮菜的吗？今天怎么这么有兴致？难得今天公司没什么事，就早回了。那一定是鸟生蛋回来了。他老婆没事了吧？哦，没事了。孩子昨天满月，他还拿蛋糕给我们，在桌上。哦。还要洗些什么吗？我看不用了，难得你这么早回来，不如回房休息吧，很快就有得吃了。哦，对了，今天晚上我的旧同事约我出去喝2杯，这些时候我会出去的。他们的态度举止非常的亲热，凭我的直觉，他们的关系应该是属于非常亲密的男女朋友。
那天我在楼下遇到你先生，他跟我讲我太太难产，身子虚弱，我听了莫名其妙。谁动过我的东西？我原本是折成4折的，怎么会这样呢？抽屉是锁的，是谁打开的？难道是阿雄？他为什么要动我的东西？难道他开始怀疑我？先生，请进。先生要喝什么？麻烦你请那位钢琴师过来。好的。钢琴师，园长。你好，我是这里钢琴师，我能听哦。不知道你找我有什么指教？我是 Christina 的老公。多久的事了？为什么不直接问他？不用说，一定是他没有发现，你已经知道了。你要怎么样才肯离开他？我还知道，他给了你一笔钱。看来你并不笨，知道的还真多。你要钱，我可以给你，只要你离开他。你在家吃软饭会有钱吗？你到底要多少？如果说出来，你有本事给我吗？废话少说，到底多少？一口价5万，没得讨价还价。怎么，要我把老婆还给你，连5万也舍不得给啊？如果把事情公开出去，你想想看会有什么后果？好，我答应你，但是唯一条件，这件事不能让他知道。没问题。哼，你对老婆还真不错，像你这么好的老公，我真不明白为什么他背叛你偷情。你究竟有没有跟他上过床？钱到手后，我自然会告诉你。恒光良，几10年没见了，你还叫得出我的名字啊？来，走。老板，4瓶啤酒，外加1个杯子。哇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会喝了？太开心了嘛！没想到会在这里遇见你。你现在在哪高就？吃软饭。你啊，还是跟当年一样，没什么变嘛，说话是那么风趣。我老了，还是一事无成啊。哎，你还有没有跟老同学联络？没有了。中四毕业之后，大家就各分东西了。你呢？我也是。我真的很怀念以前读书的日子。有时候我做梦啊，都会梦见自己还在读书，还在考试，每一次啊，都做不完，急得我要命。哎，只可惜啊，我们现在的中协现在已经不存在了。哎，我有时候驾车经过那里，看到的是新建的地铁站，想找回以前的痕迹，都找不到了。说真的，我们一般同学和老师的感情真的很要好。哎，你还记得那个 Mr. Wong 吗？记得，我们的数学老师还是我们的班主任呢。就不知道他现在怎么样了。后来听说好像还有女朋友了。那现在应该是儿孙满堂了。哎，你呢？几个孩子了？1个女儿，老婆不肯再生了。你呢？还没结婚呢。结婚没几年，老婆跟人家跑了，已经是好几年前的事了。来，干杯！难得见到面，我们今天晚上是不醉不归，好不好？来，不醉不归。
谁呀？这么迟了？熊爸，怎么回事啊？他喝醉了，来扶他到沙发上去。这么多。我没有醉。去拿毛巾来。你一定是英雄的太太吧？你是他旧同事吧？啊，不是，我是彭国良。我们是老同学，已经20多年没见面了。他平时很少喝酒的，今天怎么会喝得那么多啊？我在小贩中心遇见他的时候，他已经在那边喝酒了。奇怪，哪个小贩中心啊？在黄埔。他怎么会一个人跑到那去呢？我也不清楚啊。谢谢你送他回来。啊，不谢。那我先走了哈。思敏，帮叔叔关门。你别走啊！谢谢你啊。不谢。阿梅呀，你知道阿雄为什么会一个人跑到小贩中心去喝酒吗？他只是跟我说今天会跟旧同事聚会，我也没多问。最近你们一个两个都不知道在搞什么，轮流喝醉酒。你们去睡吧，我照顾他醒了。他已经醉得这样了，今晚就让他睡在客厅吧。嗯，去睡吧。不睡不归啊。他不会是看到我抽屉里面的东西，才会借酒消愁的吧？不对呀，那晚在酒店，他突然打电话来。为什么我关掉电话后，他从来没跟我提起这件事情？为什么他要不闻不问呢？难道当时他已经知道了？还是当晚他也在场？要不然怎么会这么巧呢？可是他是知道了，为什么不直接问我？是他不敢，还是……也许他什么都不知道，是我自己在猜疑。或许开我抽屉的是思敏。阿梅，知道你，阿梅，知道我没真正，哇，都这么迟了。头晕啊？有一点。你不是很讨厌喝酒的吗？昨晚干嘛喝得那么醉呀？昨天晚上跟一帮旧同事见面，大家一起喝酒聊天，所以不小心喝着喝着就喝醉了。看来你醉得真是厉害呀！你知道昨晚是谁送你回来的吗？是你的旧同学国良。哦，是啊，是国良。那你又说是跟旧同事喝酒？啊，是这样的，那班旧同事走了之后，我才遇见国良的。妈，你都不知道，我跟国良中学毕业之后，已经有20多年没有见面了，所以才会不知不觉喝多了。这么大的人了，还那么没有分寸，明知道自己不会喝，就不要喝那么多嘛。知道了。外婆，爸妈早。思敏，进来帮忙。你怎么样了？啊，好多了。我去帮妈弄早餐。昨晚那个国良你看到哈？嗯。我们以前不但是同班同学，而且还是学校的篮球代表呢。当年我们的感情很好，只可惜一毕业之后，大家就失去联络了。真的没想到，昨晚会在小贩中心遇到他。真巧。是啊，国良也是当年我们学校的篮球王子呢。只可惜，岁月催人老，
现在要是站在马路上啊，我真的还认不出是他呢。那昨天你怎么认出是他？是他先认出我的。他说我保养得很好，没有多大的改变，所以一看上去就知道我是曾明修。当年我们老师同学的感情非常好，尤其是那位教我们数学的老师 Mr. Ong 啊，他简直是把我们当朋友看待。我们还可以找他聊天谈心。我们之所以考得好成绩，这功劳全归他。我也是受到他的影响，所以才对数目字有兴趣，后来才报读会计的。你记不记得？只可惜我们的学校已经不复存在了。喏，就是那间我常跟你提起的。你说过了，变成 MRT 了。是啊，要不然我可以回去找我的老师们。现在想找啊，也不知道该到哪里去找他们了。今晚回来吃饭吧。今晚上我有会议，会迟点才回。再见。再见。感觉上一切都跟往常一样，可是总觉得怪怪的。他到底是不是已经知道了？难道他是故意装着若无其事？钱带来了吗？等一下，怎么不舍得给？你还没回答我的问题。你是想知道我们到底没有发生关系是吗？如果我说没有，你会相信吗？那你到底是有还是没有？我很想说真话，不过真话永远是很伤人的。不会是空头支票吧？你答应我的事，最好做得到。你放心吧，我不会再见他了。你敢说我就报警。你放心，我不会跟钱过不去的。说真的 ，Christina 的确很不错。要不是看在钱分上，我还真的舍不得离开她。这一次算你运气好，碰到了我，用钱轻易可以买回她。唉，我知道你是个好先生，不过像她这种感情饥渴的女人，你可要好好看着她，下次可能没那么幸运了。今天休假吗？他没有告诉你吗？他已经辞职了。什么时候的事？2、3天前吧。Hello。我看见 Valentino 跟一个女人在一起，他们的态度举止非常的亲热，
凭我的直觉，他们的关系应该是属于非常亲密的男女朋友。不如离婚，跟我在一起吧。相信我，我会好好珍惜你的。 为什么会这样？难道这是对我的惩罚？是我罪有应得？你什么时候来的？怎么刚刚没有看到你？我今天没做运动。你是特地来做 Jacuzzi 的？昨晚我跟朋友去那间 lounge 才知道 Valentino 已经没有在那边弹琴了。看来你早就知道了。他就像水蒸气一样，还来不及知道是怎么回事，就蒸发掉了。你不妨学我，拿得起，放得下，走得快，好事见。反正好的男人多的是，赶快找一个新的来取代，这样一来就可以将失恋的痛苦减到最低啦。可惜我不像你。其实我也是经过后天的磨练，才有今天这样的功力的。现在啊，我顶多伤心1天就没事了。这就是年轻的好处，新陈代谢好，连烦恼跟痛苦都可以轻易消化掉。谈恋爱本来就是这样，有开心，也难免会有伤心。我猜Leo到现在都还没有回来，一定是在日本疗伤。不过我相信他很快的就会带着笑容回来了。男人嘛，没什么大不了的。你这么伤心，是不是因为被Valentino骗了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就是这个样子，想到什么就问什么，你习惯就好了。爱一个人本来就是一件很痛苦的事嘛。我觉得被爱比爱人幸福多了。都是彼此相爱的。那也不一定是最幸福的事，因为这样2个人都得同时承受爱情的痛苦跟幸福。看来你很懂得爱情。根据我多次的恋爱经验及临床实验，女人最好不要毫无保留地让男人知道你对他的爱。为什么？很容易被男人吃定。这样谈恋爱有什么意思？你不觉得吗？男人口口声声地说要跟女人谈情说爱，其实最终的目的还是要跟女人做爱，然后就拍拍屁股走人了。所以说，女人是不是很笨啊？哇，好香啊！我在门口就闻到香味了。你呀，下了班也不早点回来，就只会跑去外面玩呐。我一个人又要做工，又要回来做饭给你们吃，想忙死我。我现在不就回来了吗？哎呀，没规矩，谁要吃你的口水？我要帮你试味道嘛。你没看我这么忙，来来，把盘碗给洗了，快点快点。那这里还有一锅汤啊，等一下要放盐的。你洗好了，把这些菜和饭碗全部拿出去，快点。我只有2只手，妈，你不会叫外面那2个来做？你是女人，家务当然是要女人来做的。
男孩子进厨房啊，那多没出息。哎，阿豪啊，可以叫你哥来吃饭了。又不是少爷，干嘛要请啊？喂，洗几个盘碗怎么洗那么久？快点呐！肮脏吗？当然要洗久一点。明天我要去苏格兰受训。明天啊？哎呀，你不早说，要不然我可以多煮几道你喜欢吃的菜给你吃嘛。耶！我终于可以拥有自己的房间喽。你要去多久啊？不知道。最好不要回来。喂，胡说什么？不是嘛？那里的洋妞那么漂亮，干脆在那里楼梯生根。要是我是你，就会回来了。你少说一句，一个才不像你。怎么会突然改变主意啊？上次你是为了Leo才决定不去的，难道这次又是为了他才决定要去哦？要是Leo去了日本，想通了，回心转意，才知道你已经不在这里了，那你们岂不是又错过对方了吗？哈，没想过吧？不过缘分这东西是很难说的，你们一个在东，一个在西，大家的机遇都不一样。何况Leo人又长得那么漂亮，你又那么英俊，说不定各自会再遇到心上人哦。哎，其实Leo这里你可以放心啊，大家兄妹一场。他要是回来了，我是会帮你盯住他的，不会让其他男人把他抢走。倒是你自己要好自为之哦。哎，你不说话，我也明白。临别情依依，最想见的人却不在你的身边，也难怪你难过的说不出一句话来。你自己慢慢伤心，我先出去了。哎，回来的时候记得买点东西给我吃，还有啊，别说我没告诉你，Leo最喜欢吃巧克力了，记得哦。哎，你们说今天要回来，我没煮你的饭呢，吃过饭了吗？吃饱了，有点事要找你商量。什么事情啊？我想让阿娇跟孩子搬过来住。什么？你要我让他们搬进来住啊？你呀，这10多年来在外面玩女人，我都忍得下来了，现在竟然说要我让他们搬进来住，怎么说我也不会答应。要不是走投无路，我也不会来求助你啊。我们已经被屋主赶出来了，今天晚上也不知道到哪里去住。为什么会搞成这个样子？都是阿娇不好，工作不要好好的去做啊，整天呢跟朋友上赌船，结果越赌越凶，还欠下一大笔赌债。其实我几次跟你借钱，也是为了帮他还赌债。哦，什么？原来你每次跟我说周转不灵，是拿我的钱去给他还赌债。要不是看在孩子的份上，我一早就把他踢开了。求求你，看在孩子的份上，为孩子着想，你就暂时让他们住进来，好不好？店员要穿红色的吗？猴子的屁股是红色的。你看赌叔，国会议员来都紧张成这个样子，终于来的话不是更惨？妈，你干什么？妈，你干嘛关掉电视啊？我们还要看的。对啊。我有话要跟你们讲嘛。什么事那么大不了，要把电视关掉？你爸刚才来跟我商量一件事，我也想跟你们商量一下。你爸说是暂时的。妈，你到底要说什么？你爸说，那个女人和她的孩子现在没有地方住，要暂时搬进来这里。什么？他妈的，我说什么也不会同意的。我也是。哎呀，那个女人跟孩子现在没有地方住，他们也是很可怜的。再说，他也算是你们的弟弟。就算他们饿死在街头，也不关我们的事的。妈，这个家没有人会承认他们的，你干嘛管那么多啊？你可怜他，那当初他抢你老公的时候，谁来可怜我们啊？
你以为我不生气吗？要不是我学会原谅他们，我早就气死了。当初是因为她怀了你爸爸的孩子，我才只好认命。妈，你就是这个样子，你为什么什么事都要委曲求全的答应他呢？你也是有感受的，你怎么能容忍那个女人住在这里？什么事啊？妈说要让那个女人跟孩子住进来。是你爸说的，这房子他也有份工，那他现在就走投无路了，那我只好……他放屁！这间房子这些年来都是我跟狗在供的，他们休想踏进这间房子一步。我出国回来，要是让我看见他们住进来，我就搬出去，房子也不供了。我也是。要是他们敢踏进我们的大门，我见一个揍一个。你们这样做，不是让我很为难吗？妈，你问我们是多余的，怎么说我们都不会答应的。你们以为我就不恨他吗？这些年来，我受了多少委屈，你们知道吗？要怪就怪你自己，不听我们的话。妈，我们一早就叫你离婚了，你都不肯听。虽然他对不起我，可是以前当我娘家有困难的时候，他曾经帮过你外公。他是变心了，不过他对我还算不错的。有些事情啊，你们是无法理解的。现在说妈，求求你们，好不好啊？妈，你说什么都没有用的。总而言之，有我在的一天，我是绝对不会容许他们踏进这个房子一步。这个家什么时候轮到你说话？臭死了，王八蛋！阿芳，哎，你怎么会来啊？叫大妈。大妈，啊，乖，啊，今年几岁了？我今年7岁。阿芳，你跟他们说了没有？说了。他们怎么说？全都不答应啊！你总要帮我想想办法说服他们，我总不能让他们天天睡在车上吧？什么？你们昨晚睡在车上啊？宏伟昨天晚上都还没有好好的睡到。他都不是只咬我很痒。哎呦，为什么不替他查药？我现在这种情况，连住都成问题，哪有心情去理会这种小事啊？算了，先搬进来再说吧。你可以下班了吗？那反正我要带他们一起回家，一起走吧。哦，那你等一等啊。哎呀，姐，我都说了，他们是不敢来的。你就是不相信我，一大早就把我叫回来。你没听到昨晚妈说什么？哎，有我在，你怕什么？去！哎，你们在这里干什么？哎阿豪啊，是这样的，我答应让他们暂时住在这里，你到你姐的房去住。休想！你们还不滚是吗？要不然我见一个揍一个！哎呀，好啊，别这么大声，会吓到小孩子的。妈，我已经告诉你了，为什么你还让他们进来？是我要你妈这么做的。你不要脸，我们可是要脸的。自己在外面玩的女人还不够，还要带回家玩，知不知道羞耻啊？哎，阿豪啊，你怎么可以跟你爸说这种话？他不是我爸，我警告你们，通通跟我滚蛋！听到没有啊？这个家不欢迎你们，走不走？不走，我拿扫把来赶你们走。输赢啊！不走是吗？你干什么？哎呀，你干嘛呀？你疯了你！住手！我要扯断他的手！哎呀，你干什么打他？哎呦！打我是吗？哎呀，阿豪，哎呀，你这不孝子！你竟然敢打你老爸，那你打我啊！阿豪啊！阿豪啊！讨厌这个家！阿豪，你现在满意了吧？你这么喜欢他们搬进来是吗？那我也马上搬出去！输赢啊，输赢！些担心，上一段恋情不久才刚过去，太
太快陷下去，是否太没定力？犹豫不决时，突然间你提议，想换种心情，窥探神秘的岛屿。